这一条海红帮就比前面那两条大条一些了，发财了，发财了 ！Hello， 大家，我是脑打彪哥，现在是准备拉我们这一趟放排钩的第二处排钩啊。第一处的排钩收获一般般，希望第二处的排钩收获好一些。第一处地方的排钩虽然渔获比较少啊，但是已经拉有海红帮了。看一下这处怎么样吧。现在到达位置啊，开始把排钩给拉上来。这一处地方的排钩就要比上一处地方的排钩放在海里面时间比较长。要来就来，先来一条这个白蜡鱼啊，还挺大条的。这条看起来应该有个1斤多吧，1斤多也是挺大条的了。白蜡鱼1斤是可以卖到40块钱左右呢。然后19公的万季肯定是19公为主的。这边还一不小心把这一处的排钩都给拉断了。母线给拉断了之后，就要从另外一端的排钩拉起来。所以就要跑到另外一边，从另外一边的浮标开始拉起来。也没拉一会儿，一不小心就把母线给拉断了。看来排钩的受力还不是很好啊。不过放在礁石区的排钩也是经常会挂底的，所以把母线给拉断也是经常发生的事。哟，来了一条海红帮哦，这是惊喜哦！这一端刚拉上来就有海红帮了，这条应该有一个1斤左右了吧，8两到1斤应该有的。赶紧把鱼钩剪断，然后再拿出来，还要给它放一下气压呢。给它来一针啊，祝它身体健康。19公的旺季，所以现在这个季节吃19公也是挺不错的，够肥呀！而且19公的肉质也是非常的嫩，煮汤也是挺不错的食材。但是19公的刺就非常的硬，吃它的时候要小心一点。而且它的肉有时候会有一些小刺，所以小孩子就不建议吃肉了。这一会也是来了挺多的19公的。看着这一条条的渔获从海里面慢慢飘上来的整个过程还是挺享受的。还来了一条大黑鲷，也是这一处排钩的第2条大货了。这边也是连续的拉不到什么渔获上来，渔获也是挺少的。又一条海红帮过来了，虽然拉不到渔获，但是海红帮倒是有的。我们放网没有捕到什么海红帮，放排钩倒是有啊。看来这个季节的海红帮还是比较喜欢吃鱼饵多一些。这一条跟上一条好像也是差不多大条吧，反正也是8两到1斤左右，给它放一下气压，然后就拿去火场里面。这一处的排钩还行啊，已经来了2条海红帮了，虽然不是特别的大条。上一处的排钩才上来1条海红帮啊，这一处已经是来了2条了，而且排钩才拉了2/3而已。刚收完就又来了一条，这条看起来好像要大条一些，这条就应该能达到规格了吧？这一条海红帮就比前面那2条大条一些了，发财了，发财了！鱼肚有点吐出来了，要把它塞回肚子里去，然后还要给它放一下气压。因为是深海区，海鱼上来了都会这样子胀气啊，一胀气就会浮起来，就很难活下去。所以一般石斑类一上来就是给它放一下气压才能活下去啊。石斑类的也要活着才能价格高一些。这一会来了19公也是挺多，这个鱼仓就比较好看一些了。这一处排钩的西贡鱼数量就比较少啊。哦，真鲷也来了一条啊，这条还挺大条的。好像放排钩的大真鲷比较少啊，放网的大真鲷都多一些。这一条有个2斤多了吧，现在1斤也可以卖到60块钱了。这条就能值个100多块钱，已经是这一处排钩的最后一筐排钩了。虽然上有3条海红帮啊，但是渔获的数量也是比较少，也就靠这些海红帮能值点钱而已了。来了大货也是比较少啊，1条大真鲷，1条黑鲷，再加1条白蜡鱼，都是不一样的渔获。好吧，这样子这一处地方的排钩也是拉完了。这一处地方的排钩还好，上有3条这个海红帮，还有1条大条一些的。第2处地方的排钩也是拉完了啊，第2处地方的排钩就还不错，上有4个海红帮啊，其中1条大条一点的，3条小条一些。啊，还有真鲷、黑鲷什么的，收获算是比第一个地方的排钩要好一些。然
然后现在准备过去拉下一处地方的排钩啊，希望下一处地方的排钩再接再厉，上多更多的海红斑啊。好吧，这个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吧，下一处地方的排钩下期再分享给大家看。也谢谢大家观看啊，我是脑岛彪哥，喜欢我视频的也记得给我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